hear the call a thousand miles away. And it's keeping me awake. A restless blood is running through my veins. We are born to wonder. And every day I hear the distant call. The more I wait, the more I start to fall. 求婚成功，耶、！B， 恭喜你要被求婚啦，一定要幸福哦！耶！你不知道我会来吧？我带 Coco 来，你一定要开心，不要哭太丑。好了。一涵，没有想到在我七月底求完婚之后，十二月就换你了。我想你一定很惊讶，也可能会很开心吧？不会，不是，一定很开心。那希望我们可以有机会一起抱着我们的小孩，不是我们小孩，我跟我凯莉的小孩，你跟郑俊的小孩，我们一起去露营，这样好不好？一起出去玩，求婚愉快。确信你就是我想走一辈子的那个人。你的丰富情感，活泼善解人意，温柔体贴细心，使你是我在高压创业的环境最好的伴侣。我也希望我能更好的给予你需要的安定与陪伴，因为看见你快乐开心就能疗愈我。即使经过许多磨合，我的不善言表让需要丰富感受的你辛苦了，但是和你共度的这两年，在我的想象里，我们未来家的模样始终都是清晰又如此令我期待。我会更努力用心倾听你的心，无论未来是平凡还是滋润，顺境还是逆境，我将永远做你最坚定的靠山。如同这首歌所唱的，也是我常说的，无论如何都爱你，永远爱你。张云涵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陪你见证这一切，一路走来，你的每段感情我都有陪你经历过。然后今天你点头答应嫁给这个他，也谢谢郑君愿意给你一个家，支持你的生活。希望你
福，无论几年我都会陪在你身边，陪你经历更多不同的阶段。一路上我真的非常认真准备，你可以问在座的所有人，对，我真的是绞尽脑汁要把你弄到这里来。其实到头来，你会发现只要彼此都就是存在着爱，你就不会有这些问题都可以克服。你幸福就是我幸福，所以你一定要幸福。那我相信郑钧，我觉得郑钧可以，他虽然就是比较木头一点，虽然我们这阵子都很忙，然后但我知道你的就是你努力上班是为了给我一个家，然后让我们不要有烦恼。然后其实我每天看就是常常看你熬夜，我都觉得很心疼你，可是你就是一个这么有责任感的人，所以我才愿意嫁给你。所以谢谢你帮我准备。